而昨天很多人的脸书应该都有发现，大头贴换成了彩虹旗，这是要响应美国同志婚姻现在在全美已经完全合法化了，同志平权跨入新的里程碑。美国的最高法院大法官昨天裁决，同性别的婚姻自由会纳入美国宪法保障，让同性婚姻在全美获得合法地位。消息一出，这支持同志平权的民众爆出欢呼，美国总统奥巴马也发表说，这是对平权迈出重大的一步，所以白宫脸书大头贴随即换成了象征同志运动的彩虹颜色。